的立委跟议员以及他的太太陈。好，主播各位观众，带您持续来掌握现在在台北地院的最新状况。可以呢，透过画面来看到现在的最新消息，就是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已经完成交保手续，而在这个程序之后呢，他就是在他的太太陈佩琪挽着他的手，在太太的陪同之下，走出了台北地院。走出去之后呢，可以看到柯文哲呢是非常的开心，脸上是洋溢着笑容，而且呢，陈佩琪也是笑得非常开心，看起来神情似乎还蛮轻松的，不断的挥挥手跟支持者来打招呼。外头呢也确实有聚集一些小草支持者要来帮柯文哲加油打气。其实今天回顾时程哦，大概在1点30多分的时候，民众党主席柯文哲的太太陈佩琪就来到台北地院要来办理相关的程序。那呢一路是到了大概3点半之后才终于完成，所以呢整个过程大概是2个小时左右。那为什么会拖得比较长的时间？原因呢就是其实在陈佩琪完成交保程序之后，还要等待柯文哲带上所谓的这个相关的电子脚镣，而电子脚镣佩戴上去之后呢，还需要有相关的人员来教学。那等到整个程序完成之后，才能来进行交保。而除了柯文哲之外，稍早沈庆金以及应小薇都已经完成，而且也离开了台北地院。但是呢，除了他们之外，还有一个同案的被告，就是李文宗。李文宗的部分呢，他的律师以及妻女也已经来到这边了，基本上相关的程序已经办完，目前应该是进度来到了李文宗要佩戴电子脚镣的部分，稍后也会离开台北地院，我们也会在现场随时为你掌握。Hello， 我是林明瑞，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